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英国作家托马斯·哈代的长篇小说《苔丝》。1891年7月4日，《苔丝》在报纸上开始连载。对于哈代来说，连载是一种无奈之举，因为原本说好的书商在看到书稿后拒绝了哈代的出版请求。拒绝的理由是什么呢？根据英国1857年出台的《淫秽出版物法》，苔丝被认为是一本淫秽读物。这项指控还真是让人有点好奇，因为哈代这本书的副标题是一个纯洁的女人。女主角苔丝的设定是纯洁的女人，怎么就变成淫秽读物了呢？我们先来看看这本书的主要情节。因为一次意外，美丽善良的贫家女孩苔丝害死了家中赖以为生的老马。在父母的劝说下，苔丝前往有钱的德伯家攀亲戚。没想到他遇上了德伯家的少爷艾里克，在密林中不幸被艾里克诱奸，接着生下一个很快就夭折了的孩子。饱受非议的苔丝前往南部的一个奶厂工作，在那里遇到了曾有一面之缘的安吉尔，两人热烈地相爱了。新婚之夜，苔丝说出了自己不光彩的历史，却被严守基督教贞操观的安吉尔残忍抛弃。苔丝回到老家，再次被恶少艾里克霸占。当安吉尔回心转意的时候，苔丝却因为仇恨杀死了艾里克，独自走向了毁灭。诱奸、私生子，这样的情节确实让人浮想联翩。可实际上，这本小说写得非常优美含蓄，毫无露骨的色情描写。之所以变成淫秽读物，更多的是因为它挑战了英国维多利亚时期的性观念。维多利亚时代是一个怎样的时代呢？那是一个处女情节大行其道的时代，人们主张给女性加上贞操带的时代，认为女性在婚前必须守身如玉，婚后也不得越轨半步的时代。当时整个社会继承了中世纪的禁欲遗风，对性采取压抑的态度。对于维多利亚时代的社会风气，英国作家约翰·福尔斯有过这样的描述：那个时代，妇女们的衣服把肉体遮得比任何时代都严实。那个时代，任何小说、戏剧、诗歌等方面的著名文学作品，在色情描写上从来都不超过接吻的程度。那个时代，人体的某些器官是从来不提及的，否则会被认为有失体统。那个时代，人类活动的其他方面都出现了长足的进步和解放，而唯独在最基本的个人情欲方面却受到苛刻的控制。在这种禁欲的、讲究贞操的大环境中，苔丝的这个角色注定是充满争议的。可是在哈代的笔下，苔丝却是一个虽然身体被玷污，但精神上仍然纯洁无瑕的女人。这样的设定无疑是在挑动那些持有主流性观念的人的敏感神经。可是远离维多利亚时代的性观念不谈，现代很多读者还是觉得苔丝也并不是一个非黑即白的人物。她虽然有着善良的本性，可是最后却走向了堕落，变得歇斯底里，变成了一个杀人凶手。所以她真的当得起副标题里那个纯洁的女人吗？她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物呢？她的悲剧到底是什么导致的呢？好，接下来就请跟随我的声音一起走进今天的故事。五月下旬的某个黄昏，苔丝的父亲约翰·德北在路上遇见了本村的牧师。这位牧师信誓旦旦地宣称，他最近在整理地方志的时候发现一个大新闻。原来约翰·德北是名门德伯家族的直系子孙。这下可好，穷困潦倒的约翰喜上眉梢，他们竟然还有这么贵气的亲戚。他回家就把这件喜事告诉了妻子，可是万万没想到，等待他们的是接二连三的错误。当晚为了庆贺这桩喜事，约翰喝得酩酊大醉，于是苔丝不得不代替父亲
在凌晨一点半赶着马车把封箱送到集市。然而他们的老马出了意外，被一辆油车撞死在路上。按照维多利亚时期的法律，意外过错是不用负责任的。马没有了，家里的贩运生意垮了，台斯一家人立刻陷入了困境。这时父母想到了他们的贵人亲戚，附近的村子里不是就有一位有钱的德伯太太吗？于是他们劝说台斯赶紧去和德伯太太认一认本家。台斯是父母心目当中的听话孩子，为了帮助家里摆脱困境，他不情不愿地去了。不过他没有见到德伯太太，倒是遇见了他的儿子艾里克德伯。艾里克一眼就看上了台斯，在他一步一步连哄带骗的追逼下，台斯最终在一片密林之中失去了他的处女身。出了这种事，一个两全的办法就是嫁给这位有钱的少爷。但是台斯宁肯让别人说闲话，也不愿违背自己的内心。他回家了，这是一个朴素的决定。他从来就没有喜欢过艾里克，现在更是打心眼里厌恶，所以他不愿意嫁给艾里克，就这么简单。但是台斯回家的消息很快传遍了整个村庄，从此以后台斯每到一个地方都感觉别人在对他指指点点，去教堂做礼拜时更是如此。这是台斯痛苦的开始，也是他成长的开始。她几乎在一夜之间变成了比同龄人成熟许多的女人，因为除了承受流言蜚语，她不得不拷问自我，思考一个严肃的道德问题。失去了贞操的她，在他人的眼里，更重要的是在上帝的眼里，是不是已经犯了罪？是不是已经不纯洁了？贞操一旦失去，就真的永远失去了吗？渐渐的，台斯不再出门了。时间一长，几乎每个人都认为他已经走掉了。那时，台斯唯一的活动时间就是在天色昏暗的时候，一个人在山林里独行。只有到了林子里，他才不觉得孤独，生命的痛苦才不那么强烈。他唯一的念头就是回避人类，那个被称作人世的群体。走在路上的时候，有时他忽然奇想，会觉得四周的自然程序都赋予情感，仿佛他们已成为他个人身世的一部分。这么说也许更合适，因为世界原来不过是一种心理现象，看起来怎样就是怎样。夜半的凉气与寒风，在冬日枝头沿苞紧裹的幼芽与树皮之间悲叹，就是对他的严厉谴责。潮湿的雨天成为对他软弱的无法弥补的忧伤。他来自某个模糊的道德神灵，是否是他童年时代所信仰的那个上帝，他无法肯定，但看作别的什么东西又不可能。模糊的道德神灵不过是他人道德观的总和所创造出来的一种并不等同于真理的东西。台斯也模糊地感觉到，别人的上帝并不等于他的上帝。他发现周围的环境充满破破烂烂的陈规陋习和一堆让人胆寒的道德妖精。台斯仍旧心地纯善，不仅没有憎恨生下来的孩子，还在孩子夭折之前为他仔细地做了洗礼。在哈代看来，失身的台斯仍然是一个纯洁的自然的女性，她以为自己与一切都格格不入，事实上与一切都十分和谐。很显然，哈代是蔑视世俗道德的，她在蔑视世俗道德的同时，也对台斯赋予更深的同情，因为台斯从小到大接触的世俗偏见对于她来说是一种痛苦的束缚。因为台斯本该明白，那是他不敢抬头做人，以为世人都在盯着他的想法，其实不过是一种幻觉。
并没有任何人把它当作何种存在、经历、激情或者有血有肉的躯体。对全人类来说，苔丝都不过是一种稍纵即逝的想法。如果他一辈子都活得非常痛苦，人家只不过说一句，啊，他自讨苦吃。如果他想活得开心点儿，从失身的忧虑中走出来，乐享光明、鲜花，甚至家庭、孩子，人家也不过说一句，啊，他倒有涵养。又或者，要是他独居在一座无人的荒岛，还会为发生在自己身上的事而苦恼吗？不见得。如果他生下来就发现自己将是个没有丈夫的单身母亲，他还会感到绝望吗？不会，他只会平静地接受这一切，并且从中寻找快乐。所以他的痛苦多半是来自他的世俗偏见，并非来自他与生俱来的感觉。希腊神话中，命运三女神常常被描绘成三个有些狰狞的女人，而在一些西方绘画当中，命运女神则干脆被画成了瞎眼的女神。所以在苔丝的故事里，我们看到的也是一系列可怕的偶然。先是苔丝的出身，接着是老马的意外死去，接着是认亲戚的闹剧，遇到图谋不轨的艾里克，乃至后来在奶场再次遇到安吉尔。和安吉尔在奶场中的恋爱，无疑是苔丝一生当中最幸福的回忆。如果说恶少艾里克是书中的魔鬼，那么安吉尔在一开始则是一个天使般的角色，就连安吉尔的名字也含有天使的意思。他富有知识，温柔浪漫，更重要的是他抚慰了苔丝不安的内心。有一次，苔丝听见了安吉尔忧郁的琴声，他们因此谈起了人生在世的不幸。随后苔丝对他说，我好像看见许许多多的明天都排成一行，头一天最大最清楚，其余的越来越小，因为他们站得太远，但他们全都很凶恶，很残忍，好像都在说，我来了，当心点儿，当心点儿。但是你先生可以用你的琴声召来好梦，赶走所有这些可怕的幻觉。苔丝全身心地崇拜安吉尔，这个牧师的儿子将苔丝从灰暗的生活当中拯救了出来。苔丝从未感觉如此快乐，在绿叶蓬勃生长的季节，他们也在下意识地彼此探索，双方都在抑制着一种激情，显然不肯让它迸发，但双方的激情却受着一种难以抵抗的法则支配，有如奔流在同一条峡谷里的两条溪水，总想往一处汇流。苔丝起床后立即外出，而安吉尔总在等他。弥漫在空旷的草场上的晨光，灰白凄清，半明半暗，饱含着雾气，给了他们一种与世隔绝的印象，仿佛他们便是亚当和夏娃。在这个一日之初的朦胧时刻里，苔丝在安吉尔眼中，从性格到形象都显得庄严超群，有皇家气派，令他倾倒。在这杳无人迹的时刻，他俩一起往牛群过夜的地方走去。可是命运女神给苔丝安排的甜美爱情与她最终的悲惨结局形成了强烈对比，这段爱情越美好，她最终的结局就越悲情。那时苔丝一直找机会向安吉尔说明她的过去，可是一种自卑的根本配不上安吉尔的想法拖慢了她，而安吉尔沉浸在热恋的亢奋之中，也毫不在乎苔丝支支吾吾想要表明的事情，直到他们的新婚之夜。这一夜他们互相倾吐了彼此的秘密。安吉尔先坦白他曾和一个女人私混，可怜的苔丝立刻原谅了他。
苔丝坐下来，满怀希望地说出自己和艾里克·德伯的过去。那时两人的手还握在一起，炉子底下的灰烬正被上面的火光照着，就像一片灼热的荒野。那炭火发出的斑斓红光恍如末日审判，那可怖的光照在安吉尔的脸上和手上，也照到苔丝的脸上和手上，照进了他披散在前额的头发里，照红了头发下细腻的皮肤。苔丝把头靠在安吉尔的太阳穴上，开始讲述与艾里克相识的前前后后。他低垂下眼睑，絮絮的毫不畏怯地说着，但是当他说完，安吉尔却像是受到欺骗一样，突然爆发出一阵可怕的狂笑。对于苔丝所经历的一切，他没有同情，甚至没有原谅。在他眼里，苔丝已经成了一个骗子，一个伪装纯洁的荡妇。他抛弃了苔丝，离开了。安吉尔并不像他的名字暗示的那样是一个完美的天使。出生于牧师家庭的他，对于贞操有着根深蒂固的偏见。也许是爱恋的过程太过美好，新婚之夜的巨变因此尤其让人愕然。安吉尔对苔丝的挖苦，他的离去对苔丝造成的伤害，反而超过了之前所有其他人的流言。苔丝好不容易在爱情中重燃希望，没想到却从天堂摔进了地狱。这一次他的痛苦更甚从前。鲁迅说，悲剧是将人生有价值的东西毁灭给人看。苔丝是一部悲剧，它向我们展示了很多美好的东西。苔丝的女性美，她的真诚与善良，她对生活的希望，她和安吉尔的爱情。但他们的结局并不美满，我们在小说结局里看到的是苔丝的堕落与死亡。苔丝回到了老家，他在悲痛之余依然幻想安吉尔能够回心转意。他给安吉尔写信，结果当然是石沉大海。艾里克再度出现在他的生活里，这位少爷的确偏爱苔丝，可他的手段未免不太光彩。在苔丝一家陷入绝境，不得不在外风餐露宿的时候，艾里克帮助了他们，也借此再次霸占了苔丝。几年后，安吉尔终于发现，苔丝是他不能舍弃的真爱。可是当他找到苔丝的时候，苔丝已经变成了一个颓废的女人。安吉尔的忏悔和表白唤醒了他的希望，同时唤醒了他的仇恨。他将这份仇恨集中在艾里克的身上，如果不是艾里克曾经霸占过他，他就不会在新婚之夜被丈夫安吉尔抛弃。如果不是艾里克一再对他说安吉尔永远不会回头找他的话，他就不会被那个玷污他的人再次玷污。如今曾经的丈夫想要重修旧好，但他已经是别人的妻子。在激动之中，苔丝用匕首刺死了艾里克，他飞奔着来追赶安吉尔，他异常苍白，气喘吁吁，全身每一块肌肉都在震颤。安吉尔，你知道我为什么一路跑来追你吗？我是来告诉你，我已经把他杀掉了。他说时，脸上露出一丝令人心酸的微笑。我杀了他，那是为了你，也是为了我自己。他离间我们，又毁了我们，现在他再也不能爱人了。我从来就没有爱过他，安吉尔，我爱的是你，你知道的，对吗？你信不信是你不肯回到我身边，我才万不得已回到他那儿去的。你那时为什么要离开我？为什么？我是多么爱你啊！你那时为什么要离开？我想不通。不过我并不怪你，只是安吉尔，现在我已经杀了他，你能原谅？
我对你犯下的罪过了吗？我刚才一路跑一路想，我既然杀死了他，你是一定会原谅我的。这想法是像一道亮光一样闪进我心里的，我应当用这个办法把你找回来。我再也受不了失去你的痛苦了，我是完全忍受不了没有你的爱的，这还不明白吗？现在跟我说你爱我吧，亲爱的丈夫，跟我说你爱我吧，我已经把他杀死了。此时的苔丝好像做梦一样，似乎不知道他即将面对的命运，又似乎毫不在乎命运为他准备了多么凄惨的惩罚。在苔丝眼里，安吉尔仍然是他深爱的那个完美无瑕的丈夫。为了躲避那些来追捕苔丝的人，他们开始往一片树林里逃去。一路上他们互诉衷肠，终于弥补了两人充满缺憾的爱情。哪怕时间非常短暂，苔丝却觉得自己已经享受了人生最大的幸福。苔丝做好了死的准备，他认为自己应当接受惩罚，而且死而无憾。当人们追上他的时候，他正躺在安吉尔边上熟睡着，呼吸急促微弱，仿佛是一个比女人更弱小的动物。所有的人都在渐渐明亮的曙光中等候，他们的脸和手好像染上了一层荧光，身体的其他部位还是黑乎乎的，石头们发出绿灰色的光，平原上仍是大片昏沉。很快曙光变得更加明亮，一束光线照在他不知不晓的身上，穿透了他的眼皮，他醒了。怎么了，安吉尔？他猛然坐了起来。他们已经来抓我了吗？是的，亲爱的，他们已经来了。是应该的，安吉尔，我几乎还感到高兴。是的，高兴。我的快乐是不可能长久的，我太快乐了，我也心满意足了。现在我不会活到你瞧不起我的时候了。他站了起来，抖抖身子便往前走。这时抓他的人还一动不动。可以走了，他平静地说。苔丝被处以绞刑，小说结束在一种悲壮的气氛当中。哈代笔下的苔丝结合了人性最美好的部分，是一切女性的精华浓缩而成的典型。没错，在世俗道德的攻击和命运的摆布之下，苔丝走向了毁灭的悲剧。但是哈代向我们暗示，她自始至终是个纯洁无瑕的女人。苔丝被处刑之后，哈代这样结束了他的小说。正义伸张了，埃斯库罗斯所说的那个不朽众神的主宰结束了他对苔丝的捉弄。德伯家族的武士与贵妇们长眠于地下，却对此一无所知。值得一提的是，在这句话中，正义是打上了引号的。值得我们思考的是，苔丝的结局到底是不是一种正义的伸张呢？好了，朋友们，苔丝这本书我们就介绍到这里。如果您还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给我们留言。